大巨蛋遭到台北市政府以公安為由勒令停工，遠雄為咗復工提起行政訴訟。台北高等行政法院以防範坍塌風險為由，裁定遠雄能夠部分復工。對此判決，台北市長柯文哲佢就表示話係預期而且合理嘅，認為7項公安亦唔係做唔到，批評遠雄太過在意商業面積。至於是否抗告，等收到裁定書之後再決定。台北市政府因為喺舊年發現大巨蛋有多達79處主要嘅構造同變更核定建照圖不符，因此舊年5月20號勒令大巨蛋停工。遠雄隨即提出行政訴訟，要求撤銷停工處分。而家台北高等行政法院裁定遠雄可以停止執行部分停工處分。法院指出，大巨蛋停工之後，地下水位上升，已經完成嘅工程有好多笪都出現鏽蝕，係不爭嘅事實。若果遇到強震或者颱風，可能會發生危險。因此，對於有公安疑慮部分，裁定停止停工執行。不過，對於全面復工，法院則係予以駁回。原因在於法官認為遠雄並未證明每一棟建築都有鋼構、鏽蝕等狀況，而對於大巨蛋部分復工，遠雄感謝法官，相信遠雄對於公共安全嘅顧慮。市府認為法院嘅判斷內容等於係駁回遠雄全面復工訴求，同市府要求係一致嘅，將喺收到裁定書之後再研究是否提出抗告。